台中市金船枪击案，位在西屯区一间知名的电子游艺场，下午3点遭歹徒对空鸣枪连开11枪，另外还有3发子弹未击发。犯案之后，他开车离去。嫌犯最后在台南白河自行投案，疑似因为债务纠纷开枪示威。电子游艺场下午传出枪响，警方封锁现场，现场一共寻获11个弹壳，另外还有3枚未击发的子弹。嫌犯犯案时，先对着现场工作人员大喊“闪到一边”，接着持长枪对空鸣枪，挑衅意味相当浓厚。歹徒犯案之后独自开车离去，最后带着犯案枪支到台南白河分局投案，疑似在游艺场赌钱输钱，份额开枪示威。警方南下将人带回进一步侦讯，要厘清犯案动机。我是刘佳，我喜欢与您分享地球大小事、最新时事、国际脉动、财经动态，还有气象资讯，最接地气的新闻台，让你重要消息不漏接，聊天的话题也不脱钩。当然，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